Hello everyone, this is Nash. 今天要跟大家来聊一聊关于圆周运动啊，你可能会有的小迷思。那为什么我会分享这个问题呢？是在于前阵子啊，有一个女生那她物理的成绩呢倒是一般她有一天就决定鼓起勇气，她说她问我一个很蠢的问题。那我说什么蠢问题啊？她就说：“老师，请问哦，如果现在呢，我们一个。”车子也好，或是木块也好，你放在一个这种比较像是赛车跑道的一个斜面上，它形成一个碗状，所以呢，它在这边绕圈圈，圆周运动，做圆周运动。那这种题型呢，经常在大考的考题看到，指考分科都看得到哦。那他的疑问是说，老师，你听看看我的观念哪里有错误哈？我实在不百思不得其解。他说这个是正向力 N。来自于斜面给他的。假设你在没有受到摩擦力的情况下，纯粹靠的正向力跟重力，你就可以绕圈圈去做一个等速率圆周运动的话，那你会如何做分析呢？这边也许你就可以按个暂停，然后一瞬间看看自己有没有办法在十秒钟、二十秒钟就列出那一条式子来。好，我假设你已经做完这个动作了哈，那你听看看他的观念到底哪里出了问题。他说：“老师，你看哦。”因为这个正向力 N 呢，正向力 N 跟重力啊，我们在牵直方向上的力是抵消掉的，对不对？然后这个 N 呢，在水平方向上的分量，这个 N 在水平方向上的分量，就应该要负责扮演向我们的 centripetal force， 向心力的这个 C 是 centripetal force。它应该就是正向力在水平方向上的投影吧，所以它可以写成 N 再去乘上的。我们来看一下这角度，或西塔内错角西塔互于九十减西塔，这边呢就是西塔角，所以它可以写成 N 再去乘上 sin 的西塔。然后接下来呢，就是一系列的质量去乘上你的向心加速度。至于你的向心加速度，你想要带 r 分之 v 平方，还是其他像 r omega 平方，或是 t 平方分之四派平方啊，这个就随便你了哈。到目前为止啊，其实都没什么问题。但是他接下来的动作呢，就有趣了哈。他就说：“老师，你看哦，它等于 n sin 西塔，然后 n 呢 ，n 等于什么东西 ？n 等于 mg cosine 西塔。”这就有意思哦。而是老师，我知道正向力的水平分量要提供向心力，那现在这个正向力等于什么东西呢？它的图像就开始直接套在了一个物体沿着光滑斜面往下滑，那你这个正向力 N 等于 mg cosine。那如果这个其实不怪他，你有可能有些听的人到目前为止也觉得没什么不对啊，老师 N 就等于 mg cosine 西塔 ，mg cosine 西塔，因为大家对于这个图像啊会停留在一个物体在光滑斜面上运动的那些数学的结论，比方说沿斜面的重力分量叫 mg sin， 那垂直斜面会有 mg cosine， 那垂直斜面 mg cosine 要等于 N， 对不对？很根深蒂固啊，根深蒂固到呢。你基本上都已经被洗脑了，没有动脑思考。只要看到光滑，看到这个斜面呢，假设这斜面也是光滑的，好了，不考虑摩擦力，对不对？那你就会觉得很直觉认为 N 等于 mg cosine 西塔。那在这边也是提醒各位啊，这个准备要参加分科的分科战士哈 ，N 等于 mg cosine 西塔，那个是你沿着光滑斜面向下做加速的时候。所以你的加速度 A 呢是平行斜面往下的。OK 吗？当我确定你的加速度 A 是平行斜面向下的话，那么这个 N 投影在这个垂直斜面方向，不好意思，这个 N 呢跟 mg 跟重力投影在垂直斜面方向上的 mg cosine 西塔才会长得一样。而你这个沿斜面向下的加速度 A 呢，靠的就是重力在平行斜面向下的分力，那个叫 mg sine 西塔。那当你把平行斜面的分量再去除以质量之后呢，你才会得到这个 g sin 西塔。但是这些都是构筑在呢你沿斜面向下的时候，你沿斜面向下做等加速运动。但是你现在分析的是圆周运动嘛，对不对？那圆周运动的加速度难道还会是平行斜面向下的吗？就不是嘛，对不对？圆周运动的这个力就是，圆周运动的加速度吧，就是你它的向心加速度。
哦，凡是物体做圆周运动呢，你一定会受到所谓指向圆心的一个力哦。那那个合力呢，就是我们的向心力，那除以质量就变成向心加速度。所以今天的问题的症结点在于说，你所分析的这个绕的这个很像碗形的跑道哦，在跑的这个赛车，在不考虑摩擦力的情况下，你的加速度方向是朝哪里呢？你也知道它在做圆周运动嘛，对不对？所以它的加速度方向是指向你这个曲率圆心的。OK 吗？哦，好，那苏老师，那到底我还是错在哪里啊？我还是有点看不懂哦。你想想看，假如你今天呢，你就让这个 n 等于 mg cosine 西塔的话，那你还会剩下什么东西？你还会剩下一个平行斜面向下的 mg sin， 对不对？照你这样的列式，你说 n 等于 mg cosine 西塔，你是？构筑在说这个 n 跟 mg cos 垂直斜面方向力完全被抵消掉了，而、啊、完全被抵消掉之后呢，那有一个人抵不掉啊，那个就是 mg sin 西塔。那你想想看，假如你现在还有一个近的受力是 mg sin 西塔平行斜面向下的话，你有没有发现到这个 mg sin 西塔，你还可以再把它分解？比方说，再把它分解之后，你说老师，你看我再把 mg sin 西塔给它分解过来，分解过来，这个叫做 mg sin 西塔的，我们强调一下是算了，直接给它乘上去好了哈。这个叫西塔角，对，叫西塔角，对不对 ？mg sin 西塔再给它乘以 cos 西塔，就是你的、啊，你就负责提供向心力了。就算你都已经做到如此的话，你还是会发现有一个在 y 方向的分量，没有人去跟它抵消、欸，对不对？它还是存在着啊，你还可以把这个大小找出来，那就是这个 mg sin 西塔 ，mg sin 西塔斜面的分量，再去给它乘上呢西塔角的对边这个长度，乘上 sin 西塔，就变 sin 西塔的平方。Alright， 所以这样症结点有看出来了吗？你的 n 等于 mg cos 西塔呢，是构筑在啊，我们沿着光滑斜面向下。好，沿着斜面加速度是平行斜面的条件下，垂直斜面这个向度的 n 才会等于 mg cos 西塔。啊，如果你今天呢是做等速率圆周运动的话，你的加速度就不再只是平行斜面向下的，而是平躺在这个地面上。哦，关键是这个方向你要注意到，平躺在这个地面上。所以如果你再把 n 列成叫 mg cos 的话，你等于是预期告诉大家说，这 n 跟 mg cos 要砍掉。啊，砍掉之后还剩一个 mg sin， 那、啊、这 mg sin 又是平行斜面的，它又不完全平行你的向心加速度，对不对？可是你物体最后的加速度就只是平躺在地面的，那、啊、你剩下的那个力叫做斜斜的 mg sin 西塔，那谁要去跟它的 y 方向的分量抵消？对不对？谁要去跟它这个 y 方向的这个分量抵消？找不到。OK 吗？哦，所以当你在分析受力的时候，你要先确认一件事情，它的加速度方向是平行斜面向下的，还是说是平躺在地面的这个向心加速度？你待会去分析力的时候呢，才会有这个合理性在。哦，那一般我们在解这种题目的时候呢，我们都会记得指向圆心的合力。哦，记得哦，不是合力等于向心力哦，这个不严谨。因为万一你的合力包括切线力的话，切线力跟向心加速度是没有关系的哦。你应该强调说是指向圆心的一个合力，它才是向心力。那现在的指向圆心的合力呢，我可以很肯定的，一定是这个 n 跟 mg 的一个总力哦。因为到最后呢，你是做等速率圆周运动，你在切线方向上是没有在加速的哦。那你所受到唯二的这两个力呢，加起来会让你的加速度啊是平躺在这个地面上的。哦，所以你可以直接列成这个 n 再去呢加上 mg， 这两个力加起来呀、啊，一定也会是一个平躺着的一个合力。哦，啊，也就是这个合力呢去提供了向心力。OK 哈，那这个向心力呢，如果你在已经把这样的一个封闭三角画出来之后，那就有很多种表示方法啦。你既可以写成叫做 mg， 再去乘以 tangent 西塔。啊，你也可以写成正向力 n 再去乘以 sin 西塔，或是这个 n 跟 mg 之间呢有什么关系？比方说这个 n 待会乘以 cos 西塔就是 mg， 那你把 mg 呢去除以 cos 西塔就变成了 n 哦。所以你利用这个力的合成跟分解啊，是蛮方便再去做处理跟分析的。All right， 那希望各位呢这个分科战士啊，可以勇敢的站到最后一刻哦。那很多一些比较你觉得很蠢的问题呢？
你就放胆来问哦。因为我当学生的时候，有很多问题呢，听起来很可笑啊。但是呢，虽然可笑，可是你不跨过那个坎呢，你就是走不下去，那么，那你不要怕老师会去嘲笑你。有些问题，它如果是根本，然后你要搞懂它，那你就尽量的去问哦。那读物理也是这样子的，只要你的观念确定是通透的，逻辑是顺畅的，那题目其实不要求你解得非常的多。那如果相反过来，你一直在塞一些一知半解的一些知识，然后呢去看一些过分复杂、过分艰涩，而且量又过分多的一些题目，这其实是不健康的哦。那祝大家分科顺利。Thanks for watching, and this is Nash.